非有消息，在高密客舱被曝光之际，传来达美航空将终止与南航常旅客合作的消息。传闻的消息说，乘坐中国南航积累达美里程积分时，从2025年的8月10日起恢复旧规则。此前合作积分如需兑换机票，请在8月10日前完成，有效期1年。根据国内媒体报道，达美和南航之间其他所有常旅客福利也将在2025年的8月10日终止。不过双方现在仍然可以行李直挂、联程客票等协议也依然有效。达美与南航之间的亲密关系开始于2007年，当时南航加入了天河联盟，而达美航空是天河的大佬。南航为此大张旗鼓的宣传，喷涂了很多天河联盟涂装的飞机，还在国内登机口不断宣传天河联盟成员中国南方航空。但是好景不长，2018年南航决定退出，那些飞机都花钱重新喷漆了。退出天河联盟之后，南航在一定程度上保持了与达美的亲密关系。达美航空是全球第3大航空公司，拥有飞机980多架，航线网络遍布全球。而南航当时是中国和亚洲第1大航司，在中国内地拥有广泛航线，两家的常旅客计划搞合作，对全球旅客来说都很方便。常旅客计划的一般内容是积分互机、会员等级互认以及休息室共享等。积分兑换机票时就像是一家航空公司，当遇到航班延误时，常旅客计划可以得到更好的服务。这项合作结束后，双方的会员将等同路人。达美航空为何终止与南航的常旅客合作呢？是不是传说中的担心高密客舱影响自己的品牌形象呢？我们认为其实未必，主要应该还是受到大环境的影响。天河联盟最近庆祝自己成立25周年，将口号改为了以您为尊，似乎有点想要掀翻星空联盟的意图。星空联盟一直被认为高于天河联盟，网络更大，档次更高，服务更好。但是近年来，星空联盟的一些成员经营不善，被天河联盟收入囊中，例如北欧航空和韩亚航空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天河联盟向更高更好的方向发展，想要成为全球第一，确实也符合常理。在美国4大航空公司中，达美航空一直被认为待客最厚道，航班最准点，品牌形象最好。它的票价通常比美国航空和美国联合航空要贵，但是仍然有大量的客人追捧。它的客舱布局也相对宽松，例如波音737-800只有16加144座。当然，也有观点认为市场萎缩才是双方终止常旅客合作的最重要原因。现在中美之间的航班比较少，与疫情前相比，很少有美国客人需要兑换南航的机票，也很少有中国客人需要兑换达美的机票。这种情况之下，与一个非盟友搞深度合作已经完全失去了意义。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呢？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